一声巨响，浓烟四起，已经是一片火海，浓烟已经上到几百米的高度。这条路经过不去了，火警烧到这个位置。江苏50年不遇大火一触即发，这是一场生与死的博弈，血与泪的拼杀。平安365危机时刻即将播出。我到现在我都不敢相信，电话打不通，我担心他不回。2016年4月25日，是朱强最后一次见到他的哥哥朱军军。然而，曾经熟悉的哥哥却变成了自己怀里的这张照片。那不是他，那不是他呀！朱军军是江苏省靖江中队的一名战士，安徽省淮南市人，今年26岁。6年前，父母将他送到消防部队接受锻炼。作为消防兵，朱军军和战友们平均每天都要接10多个井。然而，就在4月22日这天，他接警出去后，却再也没有回来。真正的对他说一声谢谢，因为要不是他坚持了一下，也许我们前面几个人都死在里面了。2016年4月22日上午9点13分，江苏靖江的德桥仓储有限公司发生爆炸。已经是一片火海，浓烟已经上到几百米的高度，形成了一些火旋风。江苏德桥化工仓储有限公司位于靖江市新港园区，是一家专门从事液态散化、油品及气体的仓储中转站。库区占地面积31.5万平方米，共有139个储罐。这些庞然大物的储罐约有5层楼的高度，分别存储着汽油、柴油、2氯乙烷等化工产品。这些汽油、柴油一旦被点燃，整个靖江市将会变成一片废墟。各种危险化学品性质不一样，灭火救援的药剂方法也不一样，现场确实是没办法控制。发生燃烧的是2号交换站和2个存储着汽油的罐体。罐体在燃烧时发出的热度已经达到了130度的高温。现在更加危险的是，就在距离2个燃烧罐的5米处，是一个存放着2氯乙烷的大罐。2氯乙烷一旦爆炸，产生光气，会释放出瞬间令人窒息的剧毒，从而导致人在分秒钟身亡。有，过到这个位置，这地方就过不去了。啊，这条路就过不去了，火警烧到这个位置。那这边呢？此刻，在仓库的西侧和北侧，还有6个总量上万立方米的汽油罐。这些汽油罐在烈火的热辐射烘烤下，随时都可能发生爆炸，这将对周边环境产生巨大危害。上车了，你这不直立了，你这不直立了，往这走，往这走，重点要保地面，有些往这边，往这边。各种化学品储存在一个厂区之内，它离长江主航道非常近。一旦控制不住，会形成整个生态环境的次生灾害，下游饮水问题都会受到很大的影响。这种灾害是无法估量的。这也就意味着消防队员必须将2个罐的大火扑灭，同时还要保证附近的2氯乙烷以及周围的其他罐体不被大火吞噬。我们能做的就是冷却周边罐，尽量控制火灾蔓延扩大的这个范围，迅速调集力量，增援我们。
然而，着火罐体的周边储罐非常密集，想要控制住周边罐体的温度绝非易事。中途有一段时间确实感觉顶不住，特别是南片火势非常猛。当天天公不作美，刮起了4级的西南风，这对在着火大罐南侧进行灭火战斗的救援人员来说压力巨大。倘若他们控制不住南侧的火势，那就意味着装载剧毒的2氯乙烷罐很可能也被引燃。周边的邻里外有这个醋酸银酯和这个2氯乙烷呢，可能危险性比较大一点。我们后面无险可守，没有余地，所以我们必须要顶住了。我当兵20年，我也从来没见过这么大的火。为了确保救援人员的安全，指挥员立即决定让负责镇守在南侧的靖江中队向后撤离50米。就在靖江中队向南撤离的3分钟后，意外发生了。着火的2号中转站管道被大火烧裂了一个口子，大量的油水混合液体形成流淌火，以每秒15米的速度向南侧的靖江中队扑去。火势蔓延的太快了，就感觉到就说是火压了，哗就打，然后就上来了。猛烈的流淌火迅速扑向驻守在南侧的靖江中队，此时仍有8名战士没有来得及撤离。上来，然后就突然一下就围过来，就不是知道什么情况，就一下子全部是浓烟四起，什么也看不见了。反正我们就知道前方一直在有水泡沫出来，水还一直压力很大。朱军军就是守在南侧的靖江中队消防队员，当天他负责坚守在后方，给战友供给水和泡沫。眼看着流淌火像巨浪一样扑向战友，朱军军第一反应就是调高泡沫的浓度，继续给水袋加压。因为这样可以在一定程度上缓解火势蔓延的速度，为战友多腾出一些撤离的时间。我们8个人没有任何伤害，没有被任何火势侵扰到，全部撤离出来。在朱军军的掩护下，战友们都转移到安全区域，但朱军军却失去了最佳的逃生时间，瞬间被大火围困在驾驶室。他是驾驶员，他有足够多的时间，他比我们有足够多的时间会去逃离这个危险区域。这样，假如说他的心理素质不高的话，或者说他的责任心不够高，或者说是他当时我是怕了的话，他要先撤离了，那不是损失了他一个人，是损失了我们8个。直至生命的最后一刻，朱军军依旧坚守在车内的驾驶室，守护着自己的战友，用自己年轻的生命换回了战友们的安全。牺牲是军人的付出，但朱军军的战友们更加知道，作为军人，他们的最后职责是应该胜利。尽管战友牺牲了，但是他们眼下更重要的是要夺下这场战役的胜利。还没就结束，我们还要继续作战，我们也不能让战友的这种生命白白付出。爆炸厂区危机四伏，当时都躲不住，火都烧到河里面去了。储罐区频频告急，战士们寸步难行。火场中，他们如何化解危机？平安365危机时刻正在播出。爆炸发生5小时后，江苏省几乎所有的消防力量都赶到了爆炸现场。好的，我想没错，这2罐拆掉了，就这2罐要回去啊。对，这边没事，这边呢，我的力量主要是在这边来堵。增援力量的到来，一定程度上缓解了靖江中队的压力。
但是很多罐体由于长时间的烘烤，已经开始膨胀变形，这也就意味着，如果再控制不住火势，这些罐体很可能随时发生爆炸。当时都堵不住，因为我们的对讲机都听到火都烧到河里面去了，这个都顶不住。在距离起火区域约10米的地方，有8个直径约100米的球形储罐，罐内存放着大量的液化烃，罐内的液化烃温度一旦超过50摄氏度，体积瞬间可增大300倍，从而引发超压爆炸。这也就意味着场内的139个储罐都可能会被炸毁，这样的后果是不可估量的。火势非常大，应该说每一个段都到了力量的极限。此时此刻，若想彻底控制厂区温度，打压住起火区的火势，必须切断供给着火区的燃料。但是猛烈的大火早已将自动关阀断料的系统烧毁。若想堵截燃料的输送，唯一的办法就是进入储罐区，手动关闭罐体旁边的阀门。然而，想要完成这个任务，挑战不言而喻。火势是非常猛烈的，离得很远就能感受到那种温度。此时烧了13个小时的大火，不但没有减弱，反而随着突变的风向变得更加凶猛。罐体周边的流淌火也因积水不断升高，随时都有流淌蔓延的危险。针对这种情况，指挥员立即下达了关阀的命令。4月23日0点20分，南京支队抽调副支队长何凯以及经验丰富的战士王德志、马兵、赵杰、罗忠臣、丁良浩与场内的技术人员一起深入起火罐区。说实话，心里是没有底的，因为毕竟没有经历过这种任务，大家都应该是在一路上都是沉默，应该说都是沉默的状态。尽管在出发之前，战士们已经在厂区外模拟了关阀操作流程，但关闭阀门的路线远比想象中的复杂崎岖。不仅有纵横交错的管道，还有几十个大小不一的阀门。它这个过去不是说像一条路一样，它也就是20公分的样子。然后它旁边呢还有错综复杂的管道，一上一下的，还在里面滴着钻过去。打的水比较多，那液位就升得比较高，大概到我胸口这个位置。厂区的技术人员只能指出阀门的大概方向，具体的位置仍然需要消防队员钻到水下去摸索。踩不到地上，就是那个管道特别复杂，就随时都可以把你绊倒。水下有很多这种阀门，手上还戴着手套，你摸到什么都有点像。为了尽快的找到要关闭的阀门，战士们决定分区并排搜索。我们就在水下就一直摸了大概有个2分钟左右，就找到那个阀门。凌晨1点，南京支队成功的将向起火区输送物料的阀门关闭，彻底切断了油料的输送，为总攻奠定了稳固的基础。关闭阀门1个小时以后，4月23日凌晨2点04分，厂区的明火全部扑灭，这就意味着422这场灭火行动初步告捷。然而，战斗虽然胜利了，但年轻的朱军军却无法和大家分享这份喜悦了。要不是他坚持了一下，也许我们前面几个人都折在里面了。真正的对他说一声谢谢。战友的感谢，灭火行动的胜利，朱军军再也无从知晓了。父母兄弟的悲伤，他也无法慰藉了。但是他用生命守护的这方土地平安了。这里的人们也将永远铭记这个勇敢的年轻人。你回来吧。他本来打了下个月就探亲回家的，想让他提前回来的，他要等到家里农忙才回家。他说
等弄忙的时候可以回家帮帮忙，结果他就没回来。朱军军平时话并不多，但他总是喜欢拉着战友听他吹口琴，可能他是希望以这种方式为战友舒缓紧张的生活。那也水平嘛，属于那种，说我们开玩笑讲叫草台班子。我们听的时候就是有时候开玩笑讲，反正噪音。现在就是哪怕他天天吹，我们都会觉得是很悦耳的声音，那就不是噪音了，那是福音。朱军军走了，但他的战友却依然战斗在他倒下的地方，不断地给罐体后续降温，直至5天后温度真正降下来。这群守护着人民生命财产安全的年轻人，就是这样前赴后继，用自己的汗水、热血坚守在火场第一线。目前事故原因仍在调查之中。据国家安监总局局长杨焕宁表示，从初步查明的情况看，422火灾事故是一起由于危化品生产经营单位违规动火作业导致的安全生产责任事故。目前相关人员已被采取强制措施。2016年5月5日，山东省临沂市消防支队接到报警，在山东省临沂市莒南县，一辆满载混凝土的工程车在快到达山顶时突然失去动力，导致车辆滚落山崖。副驾驶的一名男子因为未系安全带而被甩出了车外，当场遇难，而司机则是系了安全带被困车内。消防队员到达现场后，先对车辆进行了固定，以免其再次下滑。随后利用破拆工具对工程车进行破拆。10分钟后，司机被成功救出。平安365提醒大家，安全带能在发生车祸时大大降低死亡率和受伤率，所以为了自身的生命安全，在驾驶或者乘坐车辆前，一定要系好安全带。